我们家的竹亭子今年在装这个竹网，这竹网有一点不好装进去。这竹网现在还看不出什么效果，因为上面的顶没有封，所以说是透光的。今天这个亭子的主体已经完成了，你们看到这个亭子上面那一个薄薄的，应该是亭子的顶，以前这一块是没有的，后面我要求加上去的。设计师当时设计的，他就是说那个竹子是一个平顶，然后平顶上面拉一层麻绳网，网上面铺一层仿稻草，就是那种假的稻草。这样就结束了。如果就这样的话，我们这边下大雨，它就会把这些稻草全部打下来。所以说我一再要求必须要有亭子，要有一个顶，所以就在亭子中间加了一根竹子，竹子上面铺设了一个简单的顶，顶上面做一个竹节板，竹节板上面做防水，防水上面再铺稻草，这样就很结实了。这个亭子边沿的这两根竹子，以前设计师是没有设计的，他们就说加了一根边沿的这根竹子，边沿里面这一根竹子是因为为了施工，方便结实，以前是半固定在这个上面的，本来说把边沿的这个竹子，加上以后就把那一根竹子给拆掉，但是我觉得那一根竹子留起来，它更有立体感，更漂亮，所以我就建议这根竹子不要取，但是它有一点出来了，我感觉再往里面靠一靠会更好看。啊，就是那个边上的这个竹子往里面再靠一靠，你们有没觉得它有一点像上海世博会的那一个中国馆的那个味道了？现在这个竹亭子就只是铺顶，还有这个下面要做那个防腐木的地台，然后就是刷桐油，刷桐油就要等着竹子干了变黄了才能刷，现在竹子是湿的不能刷。他们这个顶什么时候铺装我也不知道，不过最开始哈，这个亭子是我不满意的，但是慢慢的做了以后，然后改了一些，我就觉得还是有那么一点味道了。我现在很期待它完工后的样子，但是这个完工我估计至少要半个月吧，要等竹子干一下发黄的时候才能刷桐油，刷了应该就漂亮了。这个下面的地台也要做几天吧，因为要把那个凳子掐在地台里面，我估计这样就有点慢。